9月6号21时35分，由吉林发往北京的直118次群众号特快列车在吉林站准时发车。从1949年开行至今，群众号已经运行了70年。70年间，群众号列车发生了很大变化，车体由绿皮车、硬座车换成了现在的空调车、全列卧铺车，由慢火车变成了直达特快车。也有从未改变的，那就是更好的服务旅客的精神一直传承至今。当晚，记者登上群众号特快列车，了解这列与新中国同龄的列车故事。据了解，1949年开行之初，群众号由一列破旧的客车整修成装备完整的崭新列车，并第一次安装了播音室，担当吉林至沈阳248、247次列车。1950年12月1号，吉林列车段在248、247基础上开行吉林至北京102、101次群众号直达旅客列车，也是全国第一个进北京的慢车。当时条件特别艰苦，车厢的运行当中啊，四处漏风，冬天雪都往车厢里灌。到后来发展成那个空调列车，到现在的直供电列车，可以说车型已经有了翻天覆地的变化。刚刚退休的列车员蔡金玲是在36年前首次踏上这辆发往北京的列车，当时的他十分兴奋，和同事在北京站留下了珍贵的合影。记者采访当晚，蔡金玲和这位同事来到群众号旁，在当年留影的位置重拍了一张时隔36年的照片。哎呀，再合影就是想起当年第一趟乘务时候，可开心了，到北京也不下车。不愿意下，也就因为跑够啊。从1949年到2019年的70年间，群众号列车经历了12个车次的历史变迁，吉林至北京的运行时间也由60多个小时缩减到了现在的11小时01分。记者看到，如今的群众号列车光洁如新，闪耀着光芒。郭春龙说，他和同事们将继续传承老一辈铁路人的精神，与群众号一起奔赴向前，高标准服务好每一位旅客。现在车上的工作人员正在传承当年群众号列车的精神，用新时代的标准服务旅客，满足新时代旅客的要求。更多精彩尽在中国新闻网客户端。